家，今天2017年7月22日，在2周前呢，我们有将那个冷沉积的樱花种子呢，让它种到这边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拉近距离来看一下这个种子生长情况。在2周前呢，我们在这边将那个冷沉积的樱花种子呢，种了6颗，1、2、4、6，种了6颗。目前呢，眼前看到呢，1、2、3，在2周后呢，已经清楚看到已经长叶子。而且也没有产生那个枯倒的情况，弯腰的情况。因为之前呢，今天7月22日，在这个夏天呢，有些人育苗呢会遇到弯腰哈、那个就是一种生病啊，植物生病。至于它生了什么病，我不清楚啦，可能是枯倒病还是什么的那这我们种这樱花种子呢，像我。种的这几颗呢，这有3颗，1、2、3还没有长出来呢。这我昨天挖起来看过呢，这个有长根，但是这两颗还没长根。那目前呢，就这样看过去呢，那个之前的冷沉积方式呢，有一颗可能它的那个还没探头，所以呢，它发芽的情况比较不太好。那我们要看的跟大家介绍这个是说，为什么我的樱花种子在夏天呢没有发芽不会弯掉？我们要一般来讲，有些人会建议说使用杀菌剂。那我个人认为说，我个人认为说要用的话，应该是使用一些抑菌，因为这个土壤之中呢会有很多的有可能会有坏菌存在。如果有这坏菌存在，如果当你冷沉积的时候呢，你冷沉积嘛，冰箱的温度是4度，当你拿出来外室外的时候呢，它现在是34度、35度，像现在太阳出来的时候34、45度的高温的情况下，你一下温差差了大概将近30度，25度到30度这之间的时候呢，它你如果植物的根，如果你是先让它长长了一点点，就才拿出来种，它有可能会受不了。所以是建议说，你拿出来的时候呢，最好是它种子呢探头一点点的时候就赶快拿出来种，不要让它的根长得很长，怕它因为冷热温差太大，一出来的时候呢造成它生病，然后很容易产生枯倒。再来，这个植物呢，我个人会使用叫枯草杆菌1号，我会使用一些抑菌。抑菌这是什么用处？枯草杆菌一号呢，它是会让植物呢，这个根可以健全的发展，保护植物，它可以跟植物共生的一种菌，顺便就是保护植物，避免让它被其他的病菌给感染，就是说我们让植物有多一点抑菌。如果各位有研究一些菌类的话，也可以试着使用。那你这样子，你使用这些抑菌的话，你必须不能使用杀菌剂。有些人他为了避免植物被一些病菌感染，他会使用杀菌剂，但是你如果使用抑菌的话，又在使用杀菌剂，其实这个就变成反效果，就变成你的抑菌就完全发挥不了效果，抑菌会被杀死。那我是建议各位说，如果要种，你可以去考虑使用一些抑菌，有枯草杆菌1号、枯草杆菌3号，或者是呢一些放线菌，反正植物对植物好的一些菌呢可以放下去。这些菌呢一旦多，很多的时候呢，抑菌多的时候呢，它呢对抗一些让那些坏菌呢没有办法入侵，植物在生长的过程之中呢也就不容易被坏菌给感染。今天介绍到这边，给大家参考，谢谢收看。